大家好，我是 Invisible Man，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是3款免费软件，完全免费，而且开源。第一款呢是一款音乐播放神器，我已经把它下载过来了，它的下载地址是这个。打开之后呢，我们可以看到是在 GitHub 上面的，免费开源的，直接点击这里下载就可以。然后大家选择自己相应的版本下载就好，支持 Windows 还有 Mac 都是可以用的。我已经把它下载过来了，我们现在来安装。直接一路点安装就好了，不用管这些，一路安装就好了。安装完成之后呢，我们这边首先还是有需要安装插件的，因为现在什么都没有，我们要去冲插件管理，然后插件的地址是这个，也是开源的，我们可以看得到它的地址。我们从网络安装插件，安装完成插件之后呢，它已经导入了12个音乐来源。这时候呢，我们可以自己去搜一下，比如说，现在正在搜索中，我们可以从快手、YouTube、哔哩哔哩这些所有的支持的音乐源里面进行搜索，这个都是比较好用的，我们直接双击就可以听。然后呢，你需要下载的话，你也直接点击下载就可以，就非常方便。我们可以在下载这里设置下载的音乐的品质，比如说高音质、噪狗音质这些等等。如果说你在听的时候没有歌词，也没有关系，我们点击搜索歌词，我们去掉前面还有后面，点击搜索，然后选择歌词就可以了。可以看得到，这是一个错误的一个示范。我们重新搜索一下，取消关联，重新搜索，去掉前面跟后面，选择相应的歌手，这样的话就可以把正确的歌词导入进去了。我们来看一下，然后呢，这些也是可以切换主题的，我们只要点击一下某个主题就可以了。点击一下，它就会自动切换成我们能想要的一个皮肤。现在的话正在下载，我们稍等一下。这是一款非常好用的音乐播放软件，当然也支持本地音乐的一个播放。我们这一款软件的话呢，还是支持手机版本的，也是在这个网址这里，我们把它放上来。打开之后，我们点击下载，可以看得到它这里是支持安卓版本的一个下载的。安卓版本下载完成之后，导入的话插件也是一样的，只要导入这个地址就可以了。接下来我们讲第2款软件，它是一个编辑神器它的一个网站开源软件是这个，当然它也有官方网站，官方网站是这个。我是可以直接去开源软件进行一个下载，我们直接在这里点击下载就好了。我们下载完成之后，点击安装就可以，一直 Next 就好。这是一款完全免费开源的，虽然它有官方网站，但并不妨碍它是一款开源的一个软件。它这款软件的好处就是说你在修改的某一个东西的时候，它这边可以实时预览的，有点类似于 VS Code 它的一个效果，还算比较好用吧。如果说你不想去使用 VS Code， 或者说嫌它太大的话，你就可以使用这款免费开源的一个编辑器。第3款的话是一个叫网络流量查看器的这样的一个软件，它的网站的话就是这个，我们已经打开了，我们直接下载就好了。当然我这边已经下载到本地了，我们直接双击安装就可以了，什么都不用管。下一步安装，是一直安装就好了。然后点击这个的话，它会打开这个监视器的网页。你打开之后呢，会到这样一个页面，就是说它只是软件，但是你还是需要安装独立的一个监视器。我们已经把它下载好了，在这里也是直接安装就可以。下一步，这个时候我们要勾选第2项，就是说选择监听的一个网卡。现在都安装完成呢，我们双击打开一下就好了。打开之后就是这个样子。我们在右上角这里可以设置为中文，在这里设置为中文就可以了。这左边的话是选择你当前设备的一个网卡进行一个监听，这是虚拟网卡。这里的话可以选择你的版本协议，你可以不监听 V6 等等，这些都是可以的。然后点击开始就可以了。当我现在的话设备可能有点不兼容，
所以你们到时候的话不会出现这个问题，好吧？你只要选对好网卡之后，它就会显示各种信息以及数据、端口等等这些信息，大概就是长这个样子。好，今天的教程就到这里啊，谢谢大家观看。